它是花生哎、欸！哎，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韩国威，金姐姑，欢迎来到我的放狗美妆桌。首先呢，这都是我平常会保养的一些产品。第一个是化妆水 toner， 这是 Kiehl 的，然后下面都看得到它的花瓣吗？这是花瓣是吗？对，花瓣很酷。然后它这样子涂起来会蛮清爽的，所以我很喜欢。第二个是擦完这个再擦这个，是美白用的。这样是铅笔的，我觉得很蛮有效的，隔天真的有点变亮的感觉。对，其实我对保养没那么有追求，我只要好好的保湿就好。所以第三个是韩国的品牌 Dr. George Water Cream， 对，还不错。我觉得这个很清爽，因为我比较不喜欢黏腻的产品，所以我都会选一些不会黏腻的。这三个都是不会黏的。我先想要介绍的是这个，就是我的底妆最好用的 cushion 应该就是这个了。像我这种男人应该都喜欢气垫品吧。那我真的很推荐给大家，三号，我是三号。好，下一个想要推荐的是这个，我这个从高中开始用到现在，这是眉毛染眉毛的，因为我不喜欢我的眉毛是黑色的，所以我每次都会刷一刷，然后让我的眉毛变比较浅色一点。对，然后还有呢，这个是在台湾买的 Shiseido 的，哦，这个真的超好用，所以很多韩国人会来台湾买这个，因为在韩国比较贵，所以大家都会跑来台湾买，是日本的产品。下一个是我最喜欢的部分，然后我觉得在化妆里面不能缺它，就是这个叫什么啊？对，腮红。我家里超级多腮红的产品，这三个是我最近最喜欢的产品。它的话会比较可爱，然后皮肤会看起来比较健康一点。但是这个的话是比较偏玫瑰粉，所以擦起来会比较脸会显白，所以还蛮推荐大家这个。然后特别想要推荐的是，你看这个金币的，它是跟韩国的 Kakao Friends 联名的耶，超级可爱。这个是那个浪邦的，然后闻一下，啊，甜甜的味道，对。好，下一个 part 是我最喜欢的 part 了，就是我的私藏，这个就是年年怪物，韩国的一个设计师品牌，就是很可爱吧？它其实是花生。大家知道吗？它是花生哎、欸！我会买很多，然后摆在家里，然后回家再看一下它们，疗愈一下心情。下一个，这个帽子，因为呢，我平常比较讨厌很长洗头发，因为我的头发太多，然后很厚，吹头发的时候花很多时间，所以我觉得最近最需要的就是这种帽子了。对，要不要闻闻看？对，很棒。然后下一个是眼镜，其实我以前是戴眼镜的，度数非常非常不好。啊，我最近就有雷射手术，谢谢。雷射手术，所以现在眼镜好，但是还是蛮想念眼镜的。戴眼镜比较有安全感的感觉，真的蛮喜欢眼镜跟太阳眼镜的。这是我在美国买的 Ray-Ban 的太阳眼镜，这对我来说意义蛮大的，因为纽约是 Ray-Ban 的发源地，所以我去美国就很想要买 Ray-Ban。下一个是一个小小的包包，因为我不喜欢出门的时候带，好像带一个钱包，然后给朋友包玩那种。应该对、啊、其实这个也是我的必带品，因为我去外面拍摄的话，会有很多东西，像是相机啊，或者是一些脚架，然后反正很多，所以我都会在这种很大的袋子全部装进去，然后这样子出门。对，大家
好，我是韩国瑜智内姑。下一个 part 呢是안녕台韩大不同哟单元喽。因为我在台湾住了六年，然后也发现韩国跟台湾其实文化的差异还蛮多的，所以呢，我现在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有哪些部分不同。哦，这是必须的，因为韩国很注重辈分，然后上下阶级在上班公司啊，或者是学校、大学。其实年龄是最重要的，所以呢，哦，重点是我们都有敬语的文化，真的很爱台湾的理由就是不用讲敬语，所以人跟人的距离感觉比较近的感觉。像我跟老板也可以当朋友，我跟阿嬷也可以当朋友，多么好，是吧？对，哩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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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哩，我们都是。听这个长大的，但是我来台湾，怎么外面有滴滴滴滴？现在不是下课的时间啊，我就一直想这到底是什么声音，然后我去外面确认这到底是什么声音，哦，原来是垃圾车的声音，垃圾车的声音会不会太高级啊？台湾没有这个文化吗？很少是吗？比较少。所以这才是我想要跟台湾男生结婚的理由，因为男生在韩国的话，男生如果上面的人要求今天是聚餐，那大家一定要参加，这是一个职场的文化。因为我爸爸也是每次都11点12点才会回来，我就觉得没有时间跟他好好的交流互动，蛮可惜的。很暖，很棒，很棒！台湾男生最棒了。哦，摄影师为什么在笑？他很开心，就是台湾男生很细心，台湾男生比较懂女生的心情。华人男生在韩国很有名，都会帮女生做家事啊，所以我的阿嬷每次都会说：“哎，你找到喜欢的男生就结婚吧。”是。遇到华人男生你就结婚，不要跟韩国男生结婚，因为韩国男生刚刚讲的一样，下班都要去陪上面的人喝酒啊，所以比较少时间跟家人过，不可能比台湾的家庭那么欢乐，你懂那个感觉吗？对，所以我觉得跟台湾人结婚就是最棒的方法。那台湾女生要谢谢台湾男生啊，懂吗？好，今天的分析大家觉得如何呢？如果大家想要更多知道这个消息的话，在下面留言一下，我下次再来哦，给大家哦，告诉大家，这样才会哎呦才会找我是吧？好，以上就是안녕台韩大不同哟。